同志，您对这议题的看法？我觉得尤其坤这个顺乎民意嘛，是就续押嘛，就同意嘛，这是对的决定了哈，也是正常的决定。我讲个大概细节大家都清楚，我讲个不为人知的内幕哈，这是不分蓝绿的。这些人该不该压？当然该压。李恒龙也该关，是。可李恒龙是小咖，徐旭东是大咖。OK， 今天贿赂这个立委想修法。这个公司法对，这个当然是犯法嘛。是，可是倒过来讲，那收购券呢？那以及马英九时代的这个历任的经济部长呢，以及在当初为什么他可以太平洋物流控制了70%的那个整个收购？好，谁控制了太平洋物流？他资本额就1000万，谁就控制了收购的经营权？就控制了100亿，对吧？获利这个基本道理。好，那太平洋物流当初法院有判决啊，定验是徐旭东的助理伪造文书，好，那可是伪造文书就伪造文书，应该不该徐旭东拥有这个收购这个经营权跟泰流的掌控权。可是后来为什么经济部跟这个最高的行政法院就放水？最高行政法院说这个是怎么样？这是篡改，没有伪造，对，就是然后那该怎么样？要不要给他经营权？你经济部自己裁定。那经济部看到你放水放一半的，是最高行政法院啊，那我就给他过了。这是跨蓝绿的，这是很严肃的，这个是叫政商勾结。我们这个最严重的资本主义叫新自由主义。台湾迈向沦亡，不分蓝绿迈向沦亡。那徐旭东没事，他拿到了，他花几十亿获得了100-200亿，然后他今天就永远当初修了那个公司法，这是要推翻那个公司法。上次修的公司法为什么没有人讲话？那个完全是让收购得利嘛，让徐旭东得利。那徐旭东高枕无忧，经营好的政商关系，你这些烂咖、小咖，只懂得拿几千万买立委的都关起来，我懂得经营上面的没事。这就是金钱政治这谁还这个社会一个公道啊？小平同志，您认为小咖跟大咖，真正的大咖目前还逍遥法外？是 OK， 好，是没有这样没有意思嘛？是对，我不要说徐旭东犯法，可徐旭东就活生生的得到了大利，一天到不用关，然后不用羁押，经营高层、极高层、经济部长、总统以上行政院长的关系就可以得到收购，而李恒龙烂咖、小咖搞立委，然后这个被收押。社会要有点公道啦，两边都要，这边打50大板，这边要打500大板，好不好？因为所有的民调，如果不是像 ETtoday 这样做，因为他做一份民调要40万，普通民调是15万，普通民调跟 ETtoday 民调怎么不一样？因为 ETtoday 的民调呢，他的这个20岁到49岁是打手机，打手机是什么概念？就是他把所有的依人口数的样本是抽足的年轻人，而所有的这个其他负15万的，他即使是你加钱加到20万，叫户中抽样，还是20到29或30到39，大概2个只抽到1个，是，而那个50岁以上一下就抽满了，啊，有的甚至还用不到那个样本，好，所以呢。我是觉得说这个4月到9月，我觉得这个比较难参考，因为经过了5月太长。是9月1号到现在9月各20天，我认为相对可以参考。是，我觉得 T 台我绝对不敢质疑他的民调不准。可是我觉得他的数字很诡异。因为不可能这么高。我认为蒋万安小赢陈时中是相对合理。好，那小赢合理，合理。黄珊珊的参选的话，会拖累这个蒋万2%也是合理。是好，因为他是比较蓝的多。现在好，他两岸加薪之后，他绿的票拿到很少了。我说那个民众党好，再回来讲重点，是很急吗 ？T 台是很急吗？急什么？就急着救驾、救少主。蒋家少主，就是因为韩国瑜要选了 ，OK， 那马上丢出一个好像那个定心丸，然后这个我觉得我再强调，我没有说它不准，可是我对这个数字我觉得不合理，以我也不见得对，可是我相信我是专业的政治人物，我认为赢个5%是合理的，那选下去很长很漫长，对，那现在弄50，一副就是蓝军定调完成了，好，周天子已经加冕了蒋万安了，我认为是这样子哈，那是不是？韩粉被打击，是不是鼓励这个叫做万粉，然后强壮起来？我觉得桥归桥，路归路啦，民调会一直做啦，大家做出来都跟你不一样的时候，那我认为 T 台就没有那么好了啦。你知道我的概念，因为一定会继续做，因为我认为蒋万
有机会，蒋万有60%的机会获胜，是，也有40%机会落选。蒋万要再造。不可以被苏贞昌那样电报的那个多弄几次是很不好的。OK， 蒋万什么都好，可是台北市是什么概念？台北市是最挑剔、最有水准的一群选民，首都嘛，收入最高、最有国际观的人。今天选市长是干什么？选市长不是蒋万做，也不是韩国瑜做，也不是陈时中做，是选出一个能够带领台北市迈向光明大道、有方向感的人，然后269万的老百姓是把生活跟生命交在你手上，这样的人才可以当台北市长。OK， 我不必讲很多的政见了，我们市政当然超熟，不要浪费时间讲那些很无聊的政见，我只谈这个概念。谁说生活没有意识形态？谁说只有阶级跟统独才有意识形态？生活。住着有其屋，当然是意识形态啊。我举例说，连胜文那时候选举，我们建议他没有听嘛。连胜文有钱，然后娶一个全世界最正的那个老婆，大家都酸民就恨他嘛。怎么不是我？哇，那家拍文，那家后康，不，那这个没办法扭转。然后你要把酸味变甜味。怎么做？我有钱，我台北市带到什么方向？然后呢？我怎么样？我让你们住着有其屋，我让你们也跟我一样过好日子，这就是有钱人说的话语，这叫意识形态。这样就拉近了，而不是油水分离。有钱的干死连胜文，那个没钱的干死他，有钱的护卫他，这个就是贫富阶级的意识形态。所以你认为生活也有意识形态在里面 ？OK， 所以你认为这是万安同学未来要仔细思考。当然啦。那您认为这份民调虽然看起来 TVBS 给他相对比较乐观的领先，那你认为那个万安警报还持续在响吗？那警报是响在什么地方？万安警报会响2次。OK， 来，请说。第一次是当韩国瑜空袭来的时候，你认为会有偷袭？参加初选。我上次问这个跟万安他口中万安哥很好的这个博弈同学了哈，那我问他同样问题，我说这个韩国瑜韩前市长有没有蓝湖你的万安哥的可能性？他说非常的低。应该没讲错，我认为非常的高，非常的高。OK， 你认为非常的高？韩国瑜选总统是不必再想了啦。选主席每个月要李嘉文拿3000万，他可能会被李嘉文逼着悬梁自尽，好不好？好不好？然后我哪有那 OK？ 然后那什么位置最适合？台北市长丢首都半个总统嘛哈。是。然后选台北市长就分2个万安警报，第一个警报是韩国瑜选的时候，韩国瑜韩粉会不会把自己的50岁报成20岁，因为有加权啊。OK， 是。好，这第一个叫手电话，而且虚报年龄，这个大家的经验啊。第二个，英粉会不会灌票？当然会嘛，灌给韩国瑜好啊。当然，总统有没有灌票？OK， 总统你们知道民调多少？韩国瑜47%，VS 对比是小韩粉动手脚，然后英粉也倒沙缸啊，对，所以韩国瑜出现几率很高。这个就是第一次的万安警报。OK， 好，第一次万安警报。好，第二次万安警报。第二次万一他还是赢了。OK， 好，假如说赢了还是赢了。赢了以后，蒋万安去选举，哪里是跟陈时中选，是跟国家机器选。民进党选举的技术有多炉火纯青，这第一个概念。第二个，你以为陈时中的对手是蒋万安？错，蒋介石228杀人凶手，要不要再搞一遍？你如何捍卫你的祖先？是，然后不卑不亢。OK， 不是很屈从的，就随便去签林昶佐的提案。OK， 也不是说我护卫旧法统，铜像不能参战，你就根本就不要选了。这个拿捏之间就是登大郎的这第二个万安警报。第一个叫主权，一中各表中华民国主权，就这么简单。第二个叫参政权，国民党的取材失衡100倍，应该10个人才9个是平民，1个是贵族，现在是9个贵族，1个是平民，相乘10乘10就是100。好，这是第二个参政权，没有机会年轻人。第三个叫生存权，国民党跟土地财团挂钩太深，这个就资本主义走到最右边，叫新自由主义，所以逼着年轻人都是变成左派。就是我刚刚谈过了，这第三个。第四个，如果又有程度，对年轻又好，如果还有这个天生像韩国瑜那样的喜感，那叫欢乐权，好不好？多找这样的，像本人上电视可以这个讲这个政论也3不5时也可以讲个中心米，这就是欢乐权，好不好？今天早上于北辰将军这个国民党好像是被黄复兴党部开除的这位前这个陆军的将，不是开除，被解职哈。对于北辰国员的主委被干掉。他接受这个访问的时候，他提到说，国民党不能只喊中华民国，如果你不敢提台湾的话，也是没救。来听你的意见。是啊，就是。今天中
华民国在台湾，这个我完全同意，是李登辉讲我也同意，我也怕，我不怕别人骂我还是讲。可是我们的国名叫中华民国，绝对不叫台湾，是台湾是个地理名词，台湾是一个。让中华民国容身之处叫台湾，我这样讲就很清楚了。就我简单讲，不管是台湾的主体性还是中华民国主体性，这个就是回到主权论嘛。是我跟你讲，刚刚都谈论到蔡英文了，那时候因为2016大赢嘛，20那时候主权赢了，是2018因为施政无能，经济没搞好，然后等等砍杀军工教很多内政的问题而大败了。可是到了2020，我们拱手当2019 1月3号这个9·2共识变成1国2制的方案，就是告台湾同胞书的时候，国民党没有一个人敢反抗。那你就是输几百万票，这就是主权论。OK， 所以那个蔡英文，我记得我做了一个民调，那时候做台北市的民调，朱立伦33%，那时候还没有韩国瑜，也还没有郭台铭的时候，然后这个柯文哲29%，你们知道蔡英文几趴吗？10%，你知道20到29几趴？6%。OK， 那结果跟韩国选完20到29，他拿了我看90%吧，差不多吧，80%、90%，20到29。所以年轻人最在乎的是主权。你国民党如果党纲是一中各表，就是让你好好守护中华民国的主权独立的地位。是这个守不住，通通去死啦，没有机会了。我跟你讲啊，韩国瑜的路线大概跟罗智强、周习伟比较接近。然后一中。是大概不谈一中各表的，是谈一中各表叫朱立伦，他很孤独的走这条路。是国民党一则一喜，一则一忧哈，我就讲回答您的问题啊，因为啊罗智强的民调大概28%，对比是虽然输很多，可是28%是什么概念？拿了国民党在台北市2/3的选票。深蓝的候选人可以拿2/3的选票，这是非常大的危机。你们听懂我的不是实际？我知道。好，那这一则一忧，我讲一则一喜，就是朱立伦。明明2/3是深蓝，1/3是浅蓝，国民党的票。可是朱立伦当然是浅蓝嘛，一中各表嘛，对不对？是好，然后他却可以在主席的民调，他可以拿40，深蓝也在转，就我可以容纳深蓝的韩国瑜，可以容纳深蓝的罗智强，可是我也可以转给，因为我心里没有那么舒坦看朱立伦，可是我民调还在回答他，我知道深蓝会死翘翘，然后一中各表有活的机会，所以深蓝也有他在僵固里面所展现必要的理性，这是我的观察。好，然后所以简单讲，这个棒棒糖有效没效？好，韩国瑜该怎么处理它？对国民党我讲哈。我认为应该这样子，未来的主席啦，不管朱或谁的，我希望朱当选啊。可是我不管谁当主席，表态了，我支持朱，我是一中各表派啦，打死中华民国派啦，我跟他俞北辰是一模一样的啦，对吧？ OK， 好，不用其他的别卖供啊，其他有什么好扯的吗？其他好，然后呢，就是韩国瑜啊，不要让他亡掉，因为统派的票造反，我们不会赢。你往中间迈进，大本营着火也挂掉。是。你只有顾大本营，你就等于这次韩国瑜输给蔡英文这么多嘛哈，主权论守不住。好，应该让他成立一个像新潮流的国民党的派系，让他可以提名单一席次不要参与。那让他统派的教主嘛，以前是洪秀柱，现在是他嘛哈。好，那请他以这个苍生国家为念，老 K 为念，请他们勉强投以后的总统候选人往中间走的。然后那他呢？那他不能做白宫啊。比如说我举例说，他选桃园就非常好，选台北市我就没有那么赞成。OK， 桃园的话，然后呢，因为好像罗明哲不选嘛，我不知道，好像你大概比较了解哈。然后呢，让他活下来，让他稳住统派，可是又能够含泪呼吁统派投中间派，好一中各表派。是。然后呢，这样子，然后手上有几十个议员，也有一些兵马， OK， 这个就是比较好的安排。这就是智慧高度。